嘿，大家好，我是博君然，一个中美文化的体验者。这个地方叫 Moran Bay， 那个是 Moran 山，莫兰山。这个机器能发觉水里有鱼，下边那个棕色的是地，大概56英尺下有一条鱼，它要钓鱼了。They're Bill Clark's rods. Oh, really? Yeah. When he quit fishing, he gave them to me. Wow. Did he? He did? 这就是专业钓鱼者。他曾经钓到过最大的一条鱼有34英镑，所以大概15左右公斤。钓到了一条。You want to keep that one? How big is it? 钓了一条。我们给那条鱼放在这个箱子里面，然后我查了一下那条鱼的名字，英文名叫做 Mackinaw， 中文名叫做红点鲑鱼。今晚的晚饭又钓到了一条。I was thinking about it. 哎，第3个。第4个刚钓到了，才过了10分钟。我觉得这个可能和中国的钓鱼文化有一些不同，就是我在中国的时候，每一次钓到一条就会留下来，但是美国钓鱼的文化一般是不留，大部分的人他们钓到的话，如果他们不打算那一天吃，他们就会给那条鱼就放回湖或者河里面。我们收拾了鱼缸，要放回家了。今天玩得很开心，感恩有这样的邻居愿意带我们到外边玩一玩。拜拜。喜欢我的视频，请点击关注。我是博君然，下次再会。